听说通常在战争后就会换来和平，为什么看到我的爸爸一直打我妈妈，就因为喝醉酒他就能拿我妈出气，我真的看不下去，就是我比较小，从小到大只有妈妈的温暖，为什么我爸爸那么凶？如果真的我有一双翅膀两双翅膀，随时出发逃到出发，我一定带我妈走。从前的教育，别人的家庭，别人的爸爸，种种的暴力因素一定都会有原因，但是那妈的我都没有错，给我叫你一声爸。干嘛这样？何必让酒精鼻子走下？咕隆咕